大家好，我是雅超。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题目是《挪亚方舟背后的辛酸》，真的？而我叫曾潇，今天又到我们反驳基督徒视频的时间了。很显然，今天我要谈的是诺亚方舟的故事。诺亚方舟故事呢，是大洪水传说的圣经的版本。很多其他的古代文化也都记载了类似的故事，记载也比圣经要早。我认为呢，大洪水也许确有其事，但是在那个口口相传的年代，逐渐的被扭曲、夸大和神化了。OK，那么言归正传，我们看看亚超同学又说了些什么吧。我们先来看看，如果你到印度的时候，你可以看到这些非常美丽的人，他们的肤色几乎跟白人是一样。但是如果你到了南方，你就会看到这些印度的女子，她们的肤色就深了很多。我有个同事是从最南方，她的肤色跟黑人就根本一样的。以前在台湾读大学的时候，有许多南洋来的侨生，他们是纯粹的汉人，在几十年的光景看起来，就是完全不一样了。达尔文在一个海岛上观测到有些鸟要把坚果咬开，所以它的嘴是特别的粗壮；但是有一些鸟呢，它们是不需要，所以它们的嘴就是很尖。所以你可以看到鸟类的进化能够进化成很多种的鸟，这是一个新的品种的牛。有一个人写了一个文章，讲到遗传，讲到一对狗。他们在一个胎所生下来的小狗的形状、大小都有很大的差别。你试想看，如果这个狗继续的繁殖下去，它们就会产生不同品种的狗。所以进化里头有这个所谓微观的进化，因为要适应环境跟交配的结果，就能够产生不同的种类。所以每一个物种都能够衍生许多不同的种类。所以对不起，挪亚并不需要带14000多对的蚂蚁。只要带2只就可以衍生出许许多多种类的蚂蚁了。我第一次看到这个观点是在 Bill Nye 对 Ken Ham 的辩论上。如果你想看这个辩论的英文的话，在这儿。这观点认为，进入诺亚方舟的动物是一类一对儿，而不是一个物种一对儿。而我们现在看到的诸多物种呢，是差诸多物种差异是当年诺亚带上方舟之后的那些动物，在那之后再分化出来的。这有一个什么问题呢？我们今天看到许多物种是局限于它们地理区域的，比如说袋鼠在澳大利亚，袋鼠是不会游泳的，但它们生息地和欧亚大陆中间隔着海，所以这个想法不仅不解释为什么澳大利亚有袋鼠，也不解释为什么其他地方没有袋鼠。所以说袋鼠这个东西确实是圣经的天敌啊。那么，挪亚怎么解决这个吃的问题呢？今天人类跑上了月球了。所以就想要继续去火星探险。那么，火星离地球有5460万公里，在这个长程飞行的过程中，太空人的吃喝拉撒睡就是一个大的问题了。可是，其实更重要的问题就是如何能够解决这个太空人他在单飞的时候他的空虚寂寞，这个问题是更大的一个问题。所以，他们就想到用使得太空人冬眠的这个情况下，这个问题就能够得到了解决。这个方舟上怎么解决他们吃的问题呢？我们知道，今天熊和许多的动物，它们都有冬眠。人类用人的智慧，可以用冬眠来解决长程太空飞行的问题。更何况，神也能用他的神力，使方舟里的动物都经过冬眠。在冬眠的情况下，不但这个动物不会自相残杀，而且它们吃喝拉撒的问题也都能够迎面而解决。你所说的人的冬眠是把人冻成冰棍，然后再解冻，但是动物的冬眠是持续消耗储存的脂肪的，它不是说你就，对吧？你不能指望只能冬眠几个月的动物可以支持一年，这个就是根本就不现实的。况且其他不能冬眠的动物呢？我觉得你提出假设没有问题，但是你的这个假设，无论科学还是圣经都不支持。当人看到洪水跟方舟的时候，他是竭尽所能来批评，还是他应该有什么样的一个态度？其实更重要的，要看到洪水是一个审判，以前有审判，将来也有审判，而在审判之中，方舟就是神的恩典，赐给人能够有一个逃脱的方法，就是救赎。这个故事就告诉我们人类，将来以后要有审判，
而我们人必须要得到救恩，才能够逃避将来的审判。那方舟不过是旧约圣经中众多的不听神的话你就得死的故事之一。我觉得这些故事意义就是在于为了在人们心目中植入恐惧，好让以色列人领袖可以以神的名义发号施令。我觉得只有无能的领导人需要用这种恐惧和屠杀来控制人心。今天很多人不相信曾经地球有大洪水，我们只要看看地球，你看到有这么多的海洋，地球上 71% 是海洋，在海洋里头储存了 97% 的水分，而淡水的水分只有 2%。 如果没有海水的蒸发，在地上是不可能下雨的。所以这个海洋对生物是非常重要的。你现在纵观这宇宙，你能够找到哪一个星球是跟地球有同样多的水呢？地球上的水，这些海水是从哪里来的呢？地球上的水就证明地球曾经有过大洪水。我以为他会给出一些证据什么的。地球上的水有水说明有过大洪水。我觉得恰恰相反。你算过要用多少水才能淹没青藏高原吗？所以按照你的逻辑，我得出的结论是现在地球上没有多少水，证明不可能有过圣经中所说的洪水。而如果你对这个地球上水是怎么来这个问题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点这儿。那方舟是不是曾经发生过？我们必须要去探讨圣经所讲的审判有没有可能。当年挪亚造方舟的时候，在旱地造，经过了120年的时间，许多人认为是笑话，不相信。可是到了方舟的门关上，洪水来的时候，他们就错失了机会，就全部死在这个审判的洪水之内。如果神的审判是对的话，我们就必须要小心，千万不能够像他们一样错失了。那我反问你，如果真的有一个神按照人生前的行为来判断他们是不是真的进入天堂，为什么要用基督教的一套标准，而不是天主教的标准，而不是耶和华见证人的标准，而不是伊斯兰教的标准？而且你们都看过圣经吗？生命记22章。我给你看啊，生命记第22章28节，若有男子遇见没有许配人的处女，抓住他与他行淫，被人看见，这男子就要拿50舍克勒给女子的父亲。如果你们觉得如果真的有神，这是神会说的话吗？如果你强奸了一个人，只要交50舍克勒银子，也就是差不多500克，就可以了事儿。而最糟糕的是什么呢？这一节还没完，你看接下来他说什么？因他玷污了这女子，就要娶她为妻，终身不可休她。被强奸的女人要嫁给强奸他们的人。我觉得如果有地狱的话，简直就是给用神的名义颁布这种律法人量身定造的呀。我今天想说基本上就这些。最后想吐槽一下这个原视频的标题，你的汉语是体育老师教的吗？如果你对这类视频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一些很多其他比我做的很好的频道，比如说被亚超反驳的 Non-Stamp Collector， 他这个视频做了很多，而且他那个原视频里面有一些东西亚超没有反驳，你也可以去看一看。然后还有那个 Dark Matter 2525的这个频道，链接在这儿。如果你对于其他古代文化的这个对洪水和方舟的故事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点这儿，给你一个维基百科的链接。OK， 如果这个视频让你有所感想的话，欢迎留下评论，然后点个赞啊，分个享什么的，谢谢。那就是这样，拜拜。